平时做套餐178，现在99，你说划算不划算？饿了找大刘，吃啥不用愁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新乡餐点叫我大刘。在宝龙有一家口碑可不错的老牌饭店，终于把团购给它拿下了。走，尝尝去。哎呀，空气中弥漫的都是这个酱汁的香味啊！它上面有后厨加工，每个服务员都是大厨，现场给你做，也还摆的小心形，讲究啊，跟藏红花啊！来点都为了这口这个酱汁儿，这边酱汁是灵魂呐！哇塞，这锅色香味俱全啊！这品质双人餐里面有虾、培根、鸡腿肉、蟹肉棒，底下铺了还有10几种蔬菜。再加2份大米或者1份烩面，平时做套餐178，现在99，你说划算不划算？搁到左下角地址里了啊！哦呦，小蟹棒，之前还好吃牛妈，都是现宰现做，新鲜看得见。哎呦，鲜了很，嫩了很都。荤素搭配，营养美味。最后再来个饼配一配，来点这小泡饼，不点一份你白来了。浑身裹满酱料，朋友们，这套餐得劲很啊！没事2个人约个会，几个人小聚可得劲啊！到个宝龙3楼了，喜欢这口尝尝啊！